工地上也经常挖钢板，挖钢板这边顶住，哎，头长的，哎对，大的你得用它顶来，哎，不能往下拱啊，落大臂，好，对了，你那个没落到底，你看那个铲斗吧，没落到底呢，没落到底它高。慢一点，不能快了。走近点，外翻铲，好，往后倒车，好，好，收一点小臂，你最好是落了大臂收小臂，啊，收小臂，收小臂，好，再落大臂，好，落到地了吧？慢一点挖铲，哎，你落到地上是正合适，你高那么4、5公分它就进不去，哎。